我叫安娜，旁边的是我的妹妹。Hello， 我叫叶妮娜。旁边的那个教练是我的爸爸。我这是在侧面上坡，这是我爸爸教给我的。杨娜，快一点，侧面上。知道了，姐姐。我是花园中最亮的仔。那个滑雪学会了吗？我们现在去初级道滑雪，练习一下啊。